她其实只有20多岁。谁能想到一觉醒来，她变成了中年妇女。那一天，微静照例起床，坐在爸妈中间。当时的微静根本没察觉自己长相怎么变了，只告诉爸爸感觉身体不对劲。爸爸以为是因为女儿要开始工作，可能是紧张，所以没仔细看她一眼。此时爸爸说后背痒，让微静帮忙挠挠。父女俩正在互动，妈妈却看到了令人难以置信的一幕。爸爸不在意的回头，吓得立马蹦了起来，连声质问这个大神为什么在自己家。突如其来的变化让微静有点懵，她还没意识到事情有多严重。妈妈急忙让爸爸报警，然后又试着大声叫微静。以为父母知道他公务员考试没过，正想解释，但父母根本不听他说话，甚至拿起东西把他赶出家门。逃跑中，微静无意看到了远处的镜子，直到这一刻，他才意识到自己的外貌怎么变了这么多。没有给他反应的机会，警车和父母又出现了，把他包围起来。微静不断的呼喊妈妈，试图解释一切，但在妈妈眼里的微静看起来比他还要老，怎么可能是他女儿？在警局里，微静当着父母的面报出了自己的名字和身份证号码。妈妈听后几乎崩溃，完全搞不清楚这个中年妇女究竟在为了证明自己还是那个20多岁的女儿。微静尽力用这副身体在警察面前跳起舞来，然后掏出钱包里的照片给警察看，看到女儿的钱包在这位中年妇女手上，误会加深了。妈妈怀疑微静已经对她真正的女儿做了什么，微静自己却比任何人都更加崩溃。她完全没料到昨晚只是碰到了一只猫，两人一起掉进了水井里，第二天她就变成了现在这个模样。警察最终认为微静精神出了问题，给她训了一顿，打算释放她。警察询问了微静的家庭地址，准备把她送回家，却发现微静已经不见了。警察急忙跑到外面，发现微静正准备逃跑，她藏进了一家餐厅的桌子下，直到日落时分，警察才追到那里，正准备把她带回警局，却意识到认错。回家的路上，父母依然在讨论白天的事。微静把自己锁在房间里，思索究竟发生了什么。她意识到，尽管外表变了，体力和精力依旧保持着20多岁的状态。第二天一大早，随着阳光洒进屋里，微静的皮肤迅速老化，她被吓得大声尖叫。突然，她想起了掉进水井的那晚，那只她救助的猫。她把猫送去了宠物医院。想到这，微静晚上去医院找那只猫，但医生说猫已经不见了。微静要找的那只猫，此刻正隐藏在一个仓库里，看着一个叫林顺的寻人启事。他的外观和体型都变了，他年轻时的衣服已经穿不进去了。微静感到无奈，偷偷进入妈妈的房间，穿上了妈妈的衣服。微静以为自己只是生了场大病，她去找医生，尝试解释自己的状况，但医生建议她去看精神科。听说过打童颜针能变年轻，她又去了整形医院，想整得和自己一模一样。医生委婉地说，她上了年纪会有些困难。微静不相信，找到了一位巫师。然而就在巫师施法时，亲眼见到了微静变身的样子，以为他是来砸场子的，连忙把微静赶了出去。折腾下来，微静已经精疲力尽，她仰头朝天空大声问道为什么。突然一条横幅出现，把她围了起来。微静费了好大劲才把横幅扯下来，上面竟然写着什么也没有做。时间就这么流逝了吗？想要重新开始，可眼前却一片漆黑。只要有激情，任何人都可以，不分年龄，不看性别，不论学历，请立刻现在就来挑战。落款是中高龄就业支援计划。微静来到了面试现场，虽然她现在是一副中年妇女的面孔，但在这群求职者中依然显得年轻。面试过程中，微静展示了超出她这个年龄段的能力和体力，她甚至用中文证明了自己的双语能力。几天后，微静满怀希望地查看面试结果，最终在名单的最底部找到了自己的名字。曾经20多岁时没能成为公务员的她，如今用中年妇女的身份找到了一份适合中老年人的工作。接下来又会遇到什么奇怪的事情呢？20多岁的清纯少女，身体竟被一只猫改变了。每当太阳升起，她的身材和相貌就变成一名40岁的中年女性，只有晚上才能恢复成原来的微静。她拼命读书8年，梦想成为一名公务员，却陷入了职场的骗局，还得了这种奇怪的病。无路可走的她只好用中年的身份去中老年招聘中心应聘，成为一名清洁工。面试时，她使用的名字是林顺，这个名字是她母亲失踪已久的妹妹的名字。因为白天微静会变成另一个样子，所以她每天一大早就必须出门，这么做至少不会让父母察觉到什么不对劲。今天她正式开始新工作，她的工作地点在地方检察厅。她和其他几位同事一起，共有4名中老年同事，他们负责的是307号新来的检察官的办公室。虽然这份工作和她梦寐以求的公务员职位差很远，但她做起来还是很有干劲。要是外人看到她这样工作，肯定会感到非常惊讶，毕竟像她这样年纪的清洁工能有这么好的体力真是罕见，真的很不多见。微静完全沉浸在自己的世界中。当她在志雄检察官的办公室打扫的时候，志雄突然出现。这并不是微静第一次见到志雄，正是在公务员考试没通过的那天，微静差点就被一个骗子骗了，幸亏志雄及时出现揭穿了骗局，微静才得以脱险。后来志雄还亲自送她回家，那时候微静在车上还拿错了一些文件，所以志雄一直想找到微静，但他怎么也联系不上她，因为微静把志雄误认为骗子，把他的电话给拉黑了。下班后，志雄去找了房产中介，表示他想当天就确定住处。中介恰好手
头有一套非常特别的房子，于是就问志雄：“你体质虚不虚弱？你害怕鬼魂吗？”志雄回答都是不。中介大叔就带他去看了那套房子。那位大叔是微静父亲的朋友，微静的爸爸似乎有话想对志雄说，但被大叔阻止了。志雄对住房的要求不多，他当场就签了租房合同。与此同时，恢复了年轻模样的微静找到了她的闺蜜，希望她能在直播中帮忙找到那只猫。这时微静突然说，她看到楼下那所鬼屋亮着灯，那位租房给志雄的大叔正是微静闺蜜的。深夜时分，画面中突然闪过一个女人躺在血泊中的场景，她的房间就是志雄住的303室。志雄被噩梦吓醒了，听到厕所里水滴声不断，去查看时却什么也没找到。正当他去冰箱拿水喝，厕所的灯又开始闪，想起白天大叔问的那俩问题，志雄开始有点担心，干脆就出去跑步了，只跑到深夜。早上微静骑车去了检察厅，发现一大群女粉在那儿，好像有什么男星要来。他正要进检察厅，看见远处有个可疑的男人。过了会，一名男星真的出现在门口，那个穿黑衣的人突然冲出来，微静用拖把卡住了他的脖子，没想到那男的竟然泼来了强酸，竟被志雄救了。他心里像小鹿乱撞，但他忘了自己现在的样子。正胡思乱想时，志雄已经去了微静妈的猪肉店。微静接了妈妈的电话，妈说有个叫志雄的检察官找他。听到这名字，微静简直快疯了。只有志雄知道他考试落榜，要是妈知道了真相，微静不敢想后果会怎样。他像发疯一样骑车回家，他的自行车真不怎么快，要是有辆车就好了。他刚回到家，他妈妈在审问志雄，作为母亲，他女儿快30了，还没谈过恋爱，这下有男人上门，他怎能放过？这时微静已经到家，赶紧躲在楼梯后换衣服。换好衣服后，身体变回原样了，微静又回到了原来的样子。微静拉着志雄到一边，开始询问他是否要把面试那天的事告诉他。志雄安慰他说没事的，一点也没有提到职场诈骗的事。他们聊天的时候，微静妈在不远处偷偷观察，她期待着两人之间能有点火花。此时微静爸也注意到了女儿，他和微静妈的想法不同，他不想女儿被别的男人带走。志雄把微静的求职资料还给了他，但是当他想要自己的资料时，微静这才想起那晚可能喝多了把资料给烧了。突然他想起那天晚上下了雨，资料并没有完全烧掉，而是被他卖到了二手书店。既然是自己弄丢的，微静决定自己去解决，他不允许志雄拒绝，他带着他一起去了那家二手书店。在志雄的监督下，他开始找起来，找到很晚。微静爸没见到女儿回家，想打电话问她为什么还没回来，但被微静妈制止了，说女儿已经30岁了，连男人的手都没牵过，再这样下去就成60岁老处女了。微静还在找资料，志雄开始有点不耐烦，他看着微静在同一个地方来回找，忍不住提醒他那些地方已经找过了。微静嘟囔着埋怨他不帮忙还唠叨。过了一会，微静终于找到了志雄的资料，他转身想告诉志雄，但发现他已经不在了。原来志雄几分钟前接到了同事的电话，赶去了案发现场，现场情况很严重，被分成好几个部分。根据现场遗留的线索，志雄走向了一个水库，依靠多年的经验，他推测凶手就藏在这附近。志雄继续寻找，果然在附近发现了凶手，凶手开车逃离了现场，方向正是大豪十字路口。这时微静发了条短信，告诉他先回家了，不再等他。微静回家必须经过那个十字路口，正好和罪犯逃跑的路线重合。想到这里，志雄走小路拼命追赶，他拼尽全力，但还是迟了一步，车子已经向微静驶来。20多岁的他差点被车撞死。原来微静手里的资料意外滑落，其中有一张好巧不巧飞到了车子的挡风玻璃上，凶手迫不得已停下了车。遗憾的是，从外面也看不到里面的凶手。毫不知情的微静来到车前致歉，并且将那张资料拿了下来。凶手猛地开门，把微静吓了一跳。就在二人僵持的间隙，志雄终于跑到了这里，他高声大喊里：“微静小心！”凶手见情况不妙，立即关上车门，驾车飞速的逃离了乡间小道。志雄眼见追不上了，就想着护送微静回家，顺口问了句：“刚刚那辆车有没有什么异常情况？”微静闻到股味道，似乎是清新剂。父母两人正在焦急地等女儿回家，但一看到志雄的车，又躲了起来，为两人创造空间。可两人只是简单的告别后就离开了。老两口心里这个着急啊，养了快30年的白菜居然没人果。于是微静妈就从侧面提醒，不是抱怨女儿回来的太晚，重点是和谁在一起。与此同时，凶手处理完尸块后，猛地回忆起志雄喊了个什么名字，于是就当成下一个目标写在了墙上。但是由于南朝鲜的字发音一样，所以记下了李微静和林微静2名。第二天一大早，新闻播报了保洁永都恶徒的新闻，惹得检察厅是一阵惊呼。微静也因此被授予劳动标兵的称号。此外，老年公务员组来了个新人，是一个戴着眼镜，看上去斯斯文文的白铁龟。这人是某著名医院退休的院长，所以在阶级上就注定与其他人不同。另一边，快递小哥抬了大大小小的包裹送进闺蜜家，甚至还有一台价格不菲的汽车。而这些是明星奶狗作为救命的答谢礼。冒用姨妈名字的微静，此时正在忘我的打扫中。突然，微静接到一通电话，飞快地来到了闺蜜的家门口。刚想着输入门禁密码，又觉得不行，上次被妈妈教训的情形仍旧历历在目。于是她想到个歪主意，捧着快递盒子挡住自己的脸，按响了闺蜜家的门铃。闺蜜的心也挺大，没看清人就把她给迎了进来。
微静的心里这个苦啊，不得不将闺蜜交往过男友的名字尽数数了一遍。可闺蜜依旧不相信眼前的大神，没得办法的微静只好输入密码打开房门。微静从衣着到家事，从生日到喜好，从天又解释到地，但闺蜜就是不愿意相信她。微静只好说出实情，白天她是大神，晚上才能变回原样。那闺蜜多聪明啊，直接拨通了微静的电话，没想到却在旁边响了起来。말로만 듣던 그 장기빌매 이런 건가？ 为了阻止闺蜜报警，微静开始撒泼。然而让我没想到的是，뭘까요？就在这时，微静急匆匆地拉着闺蜜坐在沙发上，因为她发现太阳马上就要落山了，所以想着当面证明自己的身份，同时催促闺蜜拿出手机录下她这奇话而又扯淡变化的瞬间作为证据。随着阳光逐渐淡去，40多岁的大婶变回了20多岁的微静。反应过来的闺蜜被眼前的一幕吓得立刻躲了起来。我想她这辈子都会留下某个阴影吧。第二天，40的微静约了小奶狗见面，她想把那些贵重的东西还回去，然而小奶狗却对她格外的关心。最终二人约定，每天小奶狗都会请微静喝一杯咖啡。原来下午的时候，小奶狗的麻药瘾突然发作，他顾不上还在窗口值班，立刻冲出单位，恰好被40多岁的微静给撞见了。那像个知心大姐姐似的，塞给小奶狗一颗糖，鼓励其振作起来，这让小奶狗对他的好感更加上了一个层次。回到单位以后，微静跟着志雄来到电梯口，为了感谢帮他找到耳机，也送给了志雄一颗糖。眼看快要下班的时候，志雄拜托辅佐官将资料发给检察官。一看这位辅佐官就是年轻人，他表示每天8个小时坐在座位上很累，并且工作量实在是太大，要不是能领薪水早就不干了。再者说，就算努力工作也不会升职加薪，所以没必要拼命做事。镜头一转，志雄希望换一位副总官，可现在正是确认之际，次检察长也没办法立刻找到新人来。然而志雄不想管那么多，总之他一定要换一人，这可把次检察长急得团团转。就在这时，他瞥见了老年公务员入职时的合照，越看上面的微静越顺眼，再加上前天勇敢制服歹徒的行为，他瞬间有了个歪主意。与此同时，碎尸案一点线索都没有，但鉴定发现肢解10人还活着，因为没有尸斑，并且多年前也有类似的案子。殊不知正是志雄的母亲。此外，同事调查了周边的监控，可案发当晚到凌晨期间，离开市区的车辆中没有符合特征的，而这里只有一条路，大概律师开进了村子。同事将截取到的照片递给智秀，开进村子前，符合特征的就有数十台，极大的增加了破案的难度。临近太阳落山，警方已经收队。志雄想向微静打听一下有用的信息，可手机仍旧处于被拉黑的状态。就在这时，发现身后有辆轿车与凶手驾驶的极为相似，于是开着自己的车就追了上去。然而对方似乎发现了他的意图，一脚油门直接高速超了过去，并在过独木桥的时候甩掉了志雄的车。值得庆幸的是，他记住了对方的车牌号。晚上志雄堵到了回家的微静，二人本打算出去聊聊，却被偷听的微静妈给拿了下来。他以极度过分的热情，再加上生拉硬拽，活生生的将志雄请到了屋里，紧接着又用眼神示意老公挪个地方，把女儿安排到了志雄的旁边坐好。微静妈看出两小只不太自然，提议让他们到女儿的房间里聊天，然后不等志雄和魏静同意，就把二人关了进去。随后老两口趴在门上偷听，奈何隔音效果太好，什么都听不到。然而因为凑得太紧，他俩差点生个2胎。其实志雄来的目的是想拜托微静辨认一下哪辆是凶手开的车，但由于当晚光线不好，微静也不能确定。不过凶手身上的味道他总觉得很熟悉，可就是想不起来。第二天一大早，微静顺利的变完身，就开开心心的去上班了。刚到单位，管事的就通知次检察长找他，于是当天下午，微静就出现在了志雄的办公室。40多岁才考上保洁公务员的他，仅用3天的时间就爬到了检察官辅佐官的位置。然而上司却想方设法的想要开掉他。原来微静得知自己将要升职后，特地拜托闺蜜为她化个美美的妆，可一到白天她就变成了大婶。闺蜜虽然有心理准备，但还是在强烈的冲击感下惊出个去气。除此之外，还有一个问题，那就是随着身体的改变，皮肤也变得非常松弛，她实在是不知道该从哪下手才好。于是微静指了指最骄傲的下巴。经过了2个小时的折腾，她看着镜中的自己非常满意。闺蜜有些不明白为什么要如此拼命呢？其实微静觉得自己30岁之前都很失败，现如今40多岁的身体好不容易有了机会，她也想知道曾经努力追求过的事究竟能有多魂牵梦萦。然而天不遂人愿，当志雄看到保洁大室自己的新辅佐官后，整个人都抑郁了。副官建议干脆让微静自行离职算了。二人预想的很好，40多岁的人已经过了全盛时期，体力跟不上，耐力也不足。志雄和副官商量过后开始了行动。上午10点，志雄交给微静一大叠资料，而要求却是不能用机器扫描，必须全部亲手打印。副官则是一副胸有成竹的样子，料定大婶在今天就会主动辞职。殊不知微静打字的速度犹如滔滔江水，原来她曾经是个喷子，练就了以一敌10的本领，1秒10喷不在话下，最高成绩单手1分钟平均1000字左右。她打字的速度把副官和志雄惊得说不出话来，完全不敢相信一位40多岁大婶居然这么厉害。2个小时以后，随着挂钟的敲响，微静将1000份资料整理完毕，而校对的工作
作落在了副官的头上。这小子从中午12点一直看到下午4点，关键的是还没校对完。志雄认为一个年轻人的工作效率还没大婶的高，副官的心里这个苦啊！1000份的文件，连个标点符号的错误都找不出来，得加大刁难的力度才行。临近下班，志雄让微镜汇总今年组内的会计资料，强调使用计算机制作 Excel 表格，因为他和副官觉得大婶肯定不会用函数设定。然而微镜只看了一眼资料，就分析出先用 MD 函数设定文字，再结合 Find 函数与文本分开，应该就能依据编号、制造商和数量分别进行确认了。他还担心志雄听不明白，当场演示了起来。驱逐计划再一次落了空，很快表格就制作完成了。为了以防万一，微镜贴心的做了个程序，以供检察官们使用。这超凡脱俗的能力不禁让2个大男人汗颜。现在志雄和副官决定使出杀手锏，是要逼迫大婶自行离职。就在这时，下午6点的钟声敲响，眼看微镜就要变回年轻的状态，他刚想要下班，副官就要求帮他和志雄买晚饭，并且不能点外卖，然后噼里啪啦就是一顿输出。微镜匆匆地记好2个上司的喜好出了门，这可把副官何志雄激动的不行，终于要把大婶给赶走了。殊不知聪明的微镜事先订了餐，选择到店自取，根本不用跟着人群排起长队，没过一会就圆满地完成了任务。回去的路上，小奶狗看到了老年微镜，他刚想打个招呼，却遇上了红灯，在追上去的时候太阳已经落山，他惊讶地发现大婶竟然变成了个少女。由于不敢确定身份，他便没继续跟着。时间一晃来到第2天，志雄打电话给微镜，想要约他见个面，但现在是白天，微镜谎称不方便，于是2人决定晚上到咖啡厅碰头。40多岁的大婶想要混进夜店，然而却被安保给拦了下来。安保一怒之下将他推倒。原来昨晚志雄约微镜见了面，通知他被认定为凶案的目击证人了，然后从包里掏出一大堆防身工具。志雄拿过他的手机，将自己的联系方式设置成了紧急联系。志雄强调，万一遇到危险的话，就立即打给他。紧接着又将微镜送到了家门口，表示得亲眼看着他进屋才放心。这句话让没谈过恋爱的微镜产生了误会，误以为检察官已经喜欢上了他。一想到这，不由得脸颊通红，打开手机不断的翻看紧急联系人。然而因为太过兴奋，一个不小心给拨了出去，但本人却没有察觉。志雄接到了微镜的电话，立即掏出手机，喂了半天，这才把处在粉红幻想中的微镜给叫醒。终于意识到拨通了紧急联系人，处在幸福之中的微镜不自主地抽了自己几个嘴巴。而志雄掏出手机，打开了实时定位装置。原来刚刚趁微镜离开时，他不仅设置了紧急联系人，还在对方的手机中安装了定位，以防万一。第2天，副官在线人的口中得知有个案件与某夜店有关，于是他就和志雄商量怎么溜进去。志雄和副官开始拟定作战计划。旁边的微镜提醒，那家夜店和其他的不一样，营业的时间非常早，为了配合上班族的作息规律，晚上7点就开门了。志雄不明白大家会在那个时间去吗？一听到这话，微镜来了兴致，于是乎微镜再次拜托闺蜜给她化个夜店风的妆。很快到了晚上7点，由于安保的警觉性比较高，副官和微镜分成2组，尝试悄无声息地混进去。志雄规定每隔10分钟必须汇报一次，一旦失去联络，他便会立即展开营救。而微镜其实有自己的小九九，因为再过3分钟太阳就会落山了，他则是能变回少女潜入到内部。然而人算不如天算，恰好赶上值班经理出来检查，凑巧一眼就发现了混在人群中的他，这才发生了开头的一幕。为了聊表歉意，经理命人优先带微镜入场，后面的副官由于穿着太土，被2个壮汉架着丢了出去。微镜成功进入夜店之后，直接登上了主舞台，并且脱掉了外套，看似带动气氛，实则是为了引起负责人的注意。果然如预想中的一样，负责人看到性感火辣的微镜后，立即命人把他请到 MIP 包厢。原来白天开会的时候，志雄断定这伙人不敢光明正大的交易，肯定会在某个 VIP 包厢，所以得想办法混进去才行。不被看好的人主动揽下了这个任务。很快微镜被带进了包厢，还没等他坐稳，旁边的客人就对他动手动脚。另一边，志雄迟迟等不到汇报，他感觉到了不对劲，利用非正常手段闯进 VIP 层。与此同时，猥琐男正要教训不肯就范的微镜。就在他抄起烟灰缸砸过去的同时，志雄推门赶到了。原来志雄忽然听到了女人的叫喊声，他便一脚将纠缠微镜的安保给端飞了。可大婶去了哪里呢？在百思不得其解的情况之下，志雄掏出手机给新上任的大婶打去了电话。微镜见状有些慌，急忙拿出手机，偷偷地挂掉了来电，并忙打以大婶的身份给志雄发了一条短信，内容是：亲爱的检察官同志，由于我心梗突然发作，不得不提早退出搜查任务，为此感到非常的抱歉。事已至此，志雄也不好说些什么，再加上天色已晚，所以决定送微镜安全回家。2人刚走进电梯，里面的酒鬼就对微镜的香肩露出了口水，时不时的还凑上来猛吸2口。志雄见状，将外套给了微镜，顺便甩了酒鬼一脸，但对方仍往前凑。微镜又将衣服一甩，打在对方脸上。镜头一转，在返回家的路上，微镜有些好奇，把他的电话存成了什么名字。听到这话，志雄有些支支吾吾的。那微镜多聪明啊，直接掏出手机就打了过去。显示屏上随即跳出资料袋3个字。然而无论他多么的惊讶，志雄依旧强装镇静，哆哆嗦嗦地按下了挂断键。正聊天间，车辆已经行驶到了村口，突然一只流浪狗窜了出来，志雄躲闪不及，猛打方向，致使汽车冲到了田里，轮胎陷进淤泥之中，怎么都动不了。
那魏晋多聪明啊！他提议由自己发动车子，志雄下去用力推，然而实操起来却与想象中的不一样，飞溅出的泥点子崩了志雄一身，半边身体无一处幸免。就在这个时候，魏晋的父母开着拖拉机，悠闲地来到了事发地。魏晋妈没有关心女儿，反倒是跑到了志雄的身边，关心他有没有吓到，以及是否受了伤，还邀请对方回家清洗。很快，他来到了魏晋家，可洗干净衣服后发现没有替换的。魏晋爸提醒已经放在了门口，然而志雄理解错了意思，随手拿了门口1楼里的衬衫，结果在一家3口震惊的眼神中，局促地走了出来。从未如此害羞的志雄执意离开了魏晋的家。临走之前，魏晋将外套还给了他，并由衷地发出了赞美。第二天上班的时候，魏晋故意装作心脏不舒服的样子，这人2人很是自责，怎么能让大婶做这么危险的事？副官急忙把志雄推出办公室，谴责他实在是太过分了，为了逼大婶辞职，竟然害得人家心梗发作，差点失去生命。那副正义凛然的样子，就好像当初的主意不是他出的一样。2个人吵完架回去的时候，发现新来的字铁龟正在楼梯间打扫。志雄感到很奇怪，这里明明不是公共清扫位置，他为什么会出现呢？可看到下面停满是车后，志雄想明白了另外一个案件。据停车场车辆记录仪显示，泼硫酸者故意躲在众目之下，而一个沾染麻药瘾的人最怕没有麻药吸，可他偏偏那样做了。那么原因只有一个，目标不是小鲜肉。可随着深入调查，志雄发现泼硫酸者的背后还隐藏着一个大 boss。 那么 boss 到底会是谁呢？原来今天一大早，副官接到监狱的电话，那头通知他泼硫酸的人死了。于是志雄立即来到监狱调查情况。据狱警了解，死亡时间大概在9点，如果非要准确的话，那只有医务长才知道。此外还透露嫌疑人死前打过一通电话，然而那个号码虽然有记录，但拨过去却提示为空号，频繁地联系一个空号，这让志雄觉得很可疑。紧接着一行人来到了医务室，没想到医务长显得非常的不耐烦，不仅提议等验护报告的结果，甚至表示一个麻药成瘾的嫌疑犯死亡并不是件稀奇事。总之态度极其的不配合。就在志雄和副官离开监狱的时候，名狱警正悄悄地盯着他俩。很快这人将详情报告给了幕后的 boss。 原来狱警偷偷地换了注射致死的药，医务长没注意就给泼硫酸的人打了进去。不过他的态度引起了志雄的怀疑。此外他决定暂时不将这个消息告诉给小鲜肉，毕竟当事人知道的话可能会造成不小的精神冲击。然而这俩人还没回到检察厅办公室，老年的魏晋就把嫌疑人死亡的事告诉给了小鲜肉。紧接着小鲜肉又没头没脑地堵住了志雄，逼问嫌疑人是不是自杀，自杀的原因是不是因为他。志雄得知后非常生气，严肃地警告魏晋，他的工作不是擅自解释事件和添油加醋，丝毫不听对方的解释，劈头盖脸就是一通骂，并且强调侦查还没结束，嫌疑人突然死亡会给受害人带来巨大的冲击，万一护检报告的结果是自杀，那么还要在这继续工作的小鲜肉该如何承受？副官见状立即出面做和事佬，把志雄给劝走了。反观魏晋这边却感到非常的委屈。其实他明白检察官说的对，自己既非副官也不是搜查官，只是一个想要保住工作且落榜8次的求职生而已。实际上志雄走出办公室后，站在走廊里大声的说自己讨厌和年纪大没经验又多嘴的人一起工作。经过这么多天，魏晋已经感觉到被故意刁难了。志雄指派的那些没必要整理的材料和不是他这个职位应该做的文件，甚至一些可笑且无理的跑腿，明明想装作不知道保住工作，明明那么担心失去这份工作，可换来的是什么呢？魏晋怎么想都想不明白，已经做出了100%的努力，到最后依旧无法得到上司的满意。他蹲在地上失声痛哭。晚上因为心情不好，魏晋喝了很多酒，但是他又害怕被妈妈发现，于是决定去闺蜜家暂住一晚。然而密码却怎么都输不对，在经过了好几次的尝试之后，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直接掏出志雄送的电击棒，照着密码门就戳了上去。屋里的志雄听到外面有动静，打开门的瞬间差点没被吓死，磕头赫然地出现在了视线里。幸好他胆子大，这才发现了昏昏沉沉的魏晋。就在志雄俯下身子试图叫醒他时，魏晋咻的一下站起身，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直接冲进了志雄的家。这里有个重点，因为刚刚的电击密码门坏了，也就是说2人被锁在了屋里。镜头一转，魏晋躺在沙发上睡得很香。很快时间来到了早上5点11分，他迷迷糊糊地从宿醉中清醒，却发现检察官迎面走了过来。猛地意识到走错的魏晋立刻站起身，他匆匆地到了别就想着赶紧逃走，然而门却怎么都打不开。这时志雄才告诉他，昨晚有个人把门给电坏了，现在只能等维修的人过来才行。说话间来到了7点，太阳升起的光辉已经洒到了地球上，也就是说魏晋马上就会变成大婶了。接下来志雄会发现他的秘密吗？他迫切地想在太阳升起前离开男人的家，
于是激进疯狂地打开了窗子，手脚并用地向上爬去。男人见状吓坏了，以为他想不开，立刻拉住了他的脚。微静挣扎着一脚踢在了对方脸上，趁着这个空档，微静爬上了4楼，站在阳台上大声地唤醒了还在睡梦中的闺蜜。待闺蜜打开落地窗，她已经变成了大婶的模样。另一边，志雄看到了微静遗落的书包和鞋子，与此同时，微静非常的懊悔，就不应该喝那么多酒。然而闺蜜神秘兮兮地凑上前通知她，썸타임이야。突然有人按响了门铃，微静凑上前一看，是志雄来了，顿时心中产生了1万种可能，慌慌张张的叫闺蜜出来顶一下。然而小仙女正在便秘中，没那么快出来，只能微静自己想办法了。可总这么晾着，志雄也不是个事，于是他便让她把东西放在门口，随即打扮成吉吉国王的样子，确认过外面已经没人后打开了门。面面相觑之际，闺蜜来了，解释大婶是她的姨母，也是微静的朋友。而微静正在上厕所，正要离开时，闺蜜注意到她手上的胃药，连忙说难怪微静总是说他人帅细心。微静连忙捂住她的嘴，这场面看呆了志雄。他返回公寓的路上，因为大婶和微静认识，所以觉得昨天的批评似乎太重了。另一边，微静猛地发现昨晚给志雄打了好几通电话，其中有一通超过了30分钟，但说过什么是真的一点也想不起来了。闺蜜觉得反正说都说了，要是有骚扰人家的还是不记得的好。下午字铁龟主动找到微静，想要打听老高为什么突然离职。微静坦言他无故缺席，所以按照合约被处以辞退的处分了。然而字铁龟听后意味深长，得问该不会出了什么事吧。临近下班，微静回想起昨天挨骂和早上端志雄的事，总觉得前途一片黑暗，索性写了一封辞职信。恰好这时下班的时间到了，他丝毫不理志雄的呼喊，背上书包溜出了办公室。刚出门，外面就下起了大雨，一个人从后面替微静撑起了雨伞，而他正是追出来的志雄检察官，说任何人都会有犯错的时候。微静误以为这句话是针对自己昨天泄密说的，于是抢过话茬，表示谁都有犯错的时候，别因为一句话死咬着不放，而是应该给予谅解。但志雄却以为大婶原谅他了，还夸赞他是个好人，宽宏大量，还不记仇。至此，志雄真正的接受了老年的辅佐官，而微静的工作也总算保住了。因为下雨，志雄执意送大婶回家，可马上就要到变身的时间了，所以微静打算靠边下车。志雄刚想劝一下，就被微静大声吼了，只好无奈地停了车。原来志雄抓到一群成年的麻药犯，可在审讯的时候遇到了麻烦。由于嫌犯们刚成年不久，再加上供述的都是现代的网络用词，以至于究竟是怎么交易的，他和副官完全听不懂。就在这时，名侦探老年微静上线了。原来嫌犯在游戏里对异性有了好感，于是立即约对方线下面基。然而大师妹的外形并不符合嫌犯的审美，再加上她巨能吃，不光自己吃，还叫上了闺蜜一起。感觉被骗的嫌犯和大师妹吵了起来。就在这时，她的外卖男友突然出现，在弄清了事情的真相后，两人大打出手。最终外卖员给了嫌犯一种新型的麻药贴片，所以微静认为只要找到那个送外卖的男友就能够破案了。然而虽然确定了目标，但副官怎么都找不到人，案件再度陷入了僵局。志雄决定先从外卖员的女友下手，于是第二天，这俩人恭恭敬敬地拜托微静，让他以购买游戏道具的身份引诱大师妹现身，这样就可以顺藤摸瓜一网打尽了。得到了重用的微静爽快地接下了任务。接下来的几天，他每天晚上都泡在网吧里。终于皇天不负有心人，大师妹上钩了。次日一大早，老年微静就把这个消息告诉给了检察官们。紧接着下午，她又来到了闺蜜家，拜托人家给自己画个犀利的妆容。就在这时，大师妹突然发来短信，将事先讲好的时间改成晚上8点，如果不答应对方可能会生疑，可如果答应了就会变成少女。微静果断的决定将会面的时间改成下午6点。闺蜜一查，太阳下山的时间是7点。时间一晃来到了下午，副官蹲守后门切断嫌犯的退路，志雄伪装成买家负责碰头，微静站在门口以防万一。大师妹刚走进小店，看到了帅气的志雄后，整个人都被他给迷住了。二人落座，大师妹就展开了攻势，以非常热为由，咻的一下脱去了外套，紧接着又一屁股坐到了志雄的旁边。还没等志雄弄清怎么回事，大师妹要了2杯扎啤。没过一会，志雄实在是受不了了，站起身表示要去个卫生间。就在他离开的这个间隙，微静亲眼看到大师妹往他的杯子里下了某种药。很快志雄回到了座位上，微静刚想打电话通知他，手机却被大师妹一把就给夺了过去，并且极其暧昧地表示太阳落山之前谁都不准开机。微静见状都快急疯了，他刚想推门进去，却到了变身的时间，变成了少女的微静冲进小店，抄起鸡腿就丢向了志雄。他抄起鸡腿没有丝毫
犹豫地丢向了对面的男人，然后不等待对方反应，立即夺下他手中的酒杯，一股脑地倒进垃圾桶，还不忘吐2口口水。紧接着在诧异的眼光中，称呼志雄为亲爱的。志雄完全懵了，不理解微静想做什么。大师妹也很费解，看上的男人居然有女友。要知道志雄可是来办案的，他不想毁了计划，刚想解释，大师妹却不服气了，在微静表明是女友身份的情况下，做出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命令志雄从他俩之间选一个。那自信的小样把微静都给吓住了，随即二人就志雄的归属展开了激烈的争抢。就在这时，大师妹的男友走了进来，志雄回过头一看，发现这个长得酷似李永健老师的男友居然是那天在酒吧踹翻的安保小弟。与此同时，男友也认出了志雄，反应过来的他转身就逃。志雄见状立刻追了出去，最终不费吹灰之力将这对嫌犯情侣缉拿归案。事后他非常的不能理解，微静刚刚干嘛丢鸡腿过来？变回少女的微静不好陈述事实，只能谎称大师妹看起来很可疑，说不定在她的杯子里下了药。很显然，这样的借口不足以说服志雄，更何况他刚才的行为比大师妹还可疑，毕竟上次在夜店也发生过类似的事。总之，志雄有很多疑问。一个刚被骗了的落榜生就，立即找到了公务员的工作，哪家单位会用这样的人呢？镜头一转，微静失落地坐在公交站，恰好被路过的志雄给看到了。不过他没有坐车，而是选择了走路，一边走一边小声地嘟囔，数落志雄的同时发泄着心中的不满，不明白为什么身为检察官还那么迟钝。就在这时，志雄突然出现在微静的身前，表示从鸡腿那就开始听了。他提醒微静，有些事不开口的话会产生误会，不过也有例外，毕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苦衷，所以志雄愿意等到愿意主动告诉他为止。微静听后反问志雄，如果自己愿意等他，能否将苦衷全都吐露出来？志雄想了想，表示愿意，这让微静非常的开心，以至于第二天上班，副官问昨晚的女孩是谁的时候，他几乎黏着志雄伸长了脖子去听，甚至还向副官打听志雄检察官以前交往的女友是什么样的。副官倒也没瞒着，坦言检察官除了受害人和嫌疑犯以外没有接触过其他女人，还嘲讽志雄活得很无趣。大婶微静听后开心的不行，丝毫不顾一旁尴尬的当事人，兴奋的原地转了好几个圈。下午，次检察总长打算请老年公务员组聚餐，时间定在了晚上7点。要知道微静这个点非常容易变回原来的样子，于是他就提出了反对，说领导占用员工私人时间进行一些无意义的活动，被对了的领导也不好当面发火，不得不征求其他人的意见，大方的将聚餐的时间改为了下午4点。然而临走之前越想越气，转头就宣布明天的上班时间提前到早上7点。好家伙，真是体恤下属的好领导啊！晚上下班，小奶狗接到了经纪人打来的电话，他没查到林顺的任何资料，不仅没有银行卡、购票等信息，就连手机号都没开通，唯一备份的是23年前关于他有条失踪记录。小奶狗不明白，失踪20多年的人为何会出现在检察厅呢？于是他便悄悄地跟上了微静，一直到了某家网咖的门口。此时太阳已经落山，微静变回了少女的模样，而小奶狗为求真相走进了网咖，不仅发现他和大婶背着同款书包，还看到脚腕处有一模一样的心形疤痕，以及黑色猫咪的钥匙扣。最关键的是，上次监控里拍到的也是眼前的女孩。综上所述，小奶狗确定年轻的微静和大婶林顺是同一人。夜里打完游戏的微静准备回家，辆白车突然出现在了他的身后，不快不慢地跟着。时间一长，微静意识到了不对劲，立刻加快了骑行的速度。然而白车见状也立即加速，这可把微静吓得不轻。忽然他回想起志雄交代过，无论任何时候，只要遇到危险就打电话的叮嘱。就在拨通对方号码的同时，汽车突然加速超了过去。微静还没从惊恐中缓过神来，志雄却闻到了危险的味道，不断的询问怎么了。微静慌乱的解释，刚才有辆可疑的车跟着他，再加上上次提到过的杀人案，所以过于害怕才拨通的电话。不过现在那车已经开出去很远了，他叮嘱志雄别担心，就挂断了通话。殊不知那辆白车在不远处的路口等着微静。时间一晃来到了第二天，20多的微静刚出门，那辆白车也跟着启动了。今天为了聚餐，大家都来得很早。这里有个细节，新来的字铁龟是个左撇子。很快到了晚上的聚餐，已经知道了微静身份的小奶狗对他照顾有加，这让其他年轻的女同事产生了妒忌，纷纷数落一个大婶也来参加太过分了，完全认不清自己的身份。旁边的副官听后表示，大婶的工作做得很好，不仅个性爽快，手脚还很麻利，从不逃避上司布置的任务，不像有些年轻人只会在背后嚼舌根。晚饭结束以后，到了唱歌的环节，年轻人这一组气氛实在是不怎么热烈。次检察长就提议，谁能唱到100分，就给谁发奖金。微静一听有奖金拿，立刻站上了舞台。中场休息的时候，微静洗脸的功夫，
身后突然出现一个穿红色衣服的人，看他的装扮就不像女性，却出现在了女卫生间。遗憾的是，微静没看清这人的长相。另外一边，没有参加聚餐的志雄找到了当年办理连环失踪案的民警。据老人家透露，案发后志雄妈是唯一的目击者，但他因为害怕什么都不肯说，以至于最后也成了凶手的目标。志雄了解完情况准备返回时，忽然收到大婶发来的信息，他整理好了嫌疑车辆6438的资料。与此同时，副官打来电话，他查到白铁龟是大勋医院的院长，非常有名的名人，而今天这人穿的鞋和身上的衣服刚好与卫生间的神秘人一模一样，并且他的车牌号就是嫌疑车辆6438。太阳快要落山的时候，聚会结束了。微静喝得有些多，他迷迷糊糊地用自己的号码联系了志雄，可由于信号的关系一直没有声音。志雄觉得情况不妙，再加上昨晚的误会，他立即开启定位，向着微静驶去。小奶狗拉着微静就要送他回家。就在这时，志雄也到了门口，小奶狗一把将大婶拥进怀里，而志雄看到的却是年轻的微静趴在了小奶狗的怀里。原来年轻的微静昏迷当晚，志雄就强行将他送进了医院，同时非常好奇他为什么会突然晕倒。实际上下午聚餐时，小奶狗的麻药瘾突然发作，他刚想吃2片镇静剂，却被唱完歌的微静一口气给干了。不过小奶狗没有告诉志雄实情，而志雄过于担心微静，立刻向医生反映，希望可以尽快做全面检查。然而医生却告诉他，根据血常规结果推测，患者如果没有其他疾病的话，应该是服用了过量的药产生的副作用，从而导致了现在的嗜睡。那么也就是说，微静此时此刻正在睡觉。志雄悬着的心这才落了下去，但他不打算轻易的放过小奶狗，毕竟因为这人已经死了一个了，总不能还继续连累活着的人吧。就在小奶狗想还嘴的时候，微静扛着点滴杆走了出来。镜头一转，微静康复出了院，他立即追上小奶狗，质问刚刚太阳落山时趴在自己耳边说的话是什么意思，是不是知道变身的事了。小奶狗表示他会帮忙保密，原来那辆跟踪微静的白色可疑车辆就是小奶狗开的。回到家以后，微静总感觉身体大不如以前了，膝盖好端端的却疼得不行，怀疑是变身大婶留下的什么后遗症。她非常担心一直变来变去最终老死。闺蜜宽慰微静不要想那么多，她会加大力度寻找那只猫的下落。其实闺蜜也非常担心，最要好的朋友真的无法解除魔咒。时间一晃来到了第2天，微静看到一个举牌寻找失踪父亲的女孩，心中不由得产生了怜悯，就连志雄叫她都没听到。原来志雄在昨天发来的资料中发现，嫌疑车辆6438登记在大勋医院的名下，而白铁龟又恰好是退休院长。泼硫酸事件发生在10月16日，这人是1周之后入的职。微静补充字铁龟是在老高离职的第2天才加入的，一切听起来是那么的巧合，但又巧合的过于明显了。于是志雄下令好好的调查一下白铁龟。中午微静打算去食堂吃饭，迎面遇上了小奶狗，这声姐姐叫得微静撒腿就跑。然而上了年纪的她又怎么会是年轻人的对手，没跑2步就被小奶狗堵在了楼梯拐角。这人没有说话，但却步步紧逼，微静直接退到了墙边上。原来小奶狗想买微静手中的愿望券，就是聚会因为唱歌得了100分，次检察长随手写的纸金条。那微静怎么可能转让上司馈赠的礼物，把他当成什么人了？然而当小奶狗喊出300万韩元收购时，微静觉得良心哪有赚钱重要，于是爽快地答应了下来。镜头一转，小奶狗拿着愿望卷，成功地让次检察长任命他为助理秘书。另一边，副官走访查到，自铁龟的妻子死后对他的影响极深，不仅马上离开医院辞去了职务，还到处拎个很大的箱子帮助其他人。第2天，微静上班的时候把扶住了快要摔倒的女孩，并表示愿意帮助她。原来女孩的父亲也在检察厅工作，但自从那天下班之后便音信全无了。他因为残疾非常珍惜来之不易的工作，不可能离家出走的。微静打听过后才知道，女孩的父亲就是把脚的老高，那个表面上因为旷工被辞退的人。紧接着他就把这个消息告诉给了小团体。退休刑警老徐听后表示，和他多年前一个未结的案件很像，轰动大勋市的连环失踪案。微静听到这话猛地回想起，该案件不正是那天晚上他看到的资料吗？当年因为没有直接证据，所以最后就不了了之了。这时旁边的字铁龟接过话茬，每年都有上万起失踪报案，会不会是太敏感了？别人可能不太清楚，但微静总觉得不对劲。那天字铁龟问的话，现在回想起来应该是知道老高出了什么事，他只希望是自己担心的多余了。此外，微静打听了失踪案的细节，据老徐透露，连环失踪案的受害人都将存款取了出来，然后不仅贷了款，还向认识的亲属借了很多钱，给人一种要离开的感觉。晚上微静就问了妈妈，姨妈失踪前有没有贷款借钱之类的。微静妈表示没有，因为妹妹本身就在银行工作，从来不乱花钱的。第2天，老徐将老高失踪的事告诉给了以前的同事，
同事听后也认为和连环失踪有关，毕竟以前因为他志雄妈才死的。那么当年的案件真相是怎样的呢？小奶狗私自与40岁的姐姐做了个约定，无论对方怎么问他，就是不肯说。实际上这个约定的内容是小奶狗想好好的守护他。快下班的时候，被微静扇过一嘴巴的民警来送材料，恰好碰上志雄不在办公室，于是他就将材料递给了微静。然而在好奇心的驱使下，微静偷偷地看了里面的内容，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里面装的是23年前的失踪人口名单。他立即慌慌张张地翻找，终于在第3页发现了林顺的名字。然而还没来得及仔细确认，志雄就走进了办公室。他顺手将材料装进了包里，准备回家后仔细查阅。微静心想，这下坏了，要是被志雄发现自己冒用姨妈的身份就完蛋了。突然他想到了好办法。晚上副官在线人的口中得知，白铁龟表面上撒钱帮助别人，实际上是个大恶人，传说他的妻子是他杀害的，尸体被发现在旅馆，但因为没有证据，这件事最后也就不了了之了。而那栋旅馆后来改成了综合大楼，名字叫做都可庄。凑巧的是志雄就租在这里。夜里年轻的微静买了很多酒，然后来到了志雄的家门口，随即按响了门铃，然后不等对方同意，直接冲进客厅，同时眼睛不断的扫描，最终锁定在了桌上的失踪名单上。他灵机一动，找了个能看到文件的位置坐了下来，以道谢为由邀请志雄喝一杯，实际上是想把他灌醉，然后趁机偷走失踪者名单。毕竟来之前已经喝了2大瓶解酒药了。镜头一转，剧情直接开上了高速。志雄直接对微静表白，其实志雄喜欢微静，有一部分原因来自微静妈的关爱。通常别人知道她是孤儿后，大部分脸色会变差或者僵住，然后不断的道歉，解释不该提或者不知道这样。而微静妈则是志雄遇到的第一次说没关系的人。他仔细的想了想，觉得似乎有道理。其实微静对志雄也动了情，他刚想牵着对方的手，志雄却无意的去拿了杯子，尴尬的他只能当做什么都没发生。不知不觉已经很晚了，志雄起身收拾客厅，微静本想帮忙，可一个不小心把盘子给打碎了，他连忙俯下身子去捡碎片，但被划破了手指。志雄见状立即扶着微静坐在沙发上，然后就去找止血药去了。微静立即掏出名单，背着志雄小心翼翼地比对了起来，怎料志雄突然转了过来，微静只好慌乱解释手流血了，好痛。志雄听后立即到卧室找药，微静则是趁着这个空档查到了那个所谓的林顺的名字，原来上面登记的是林叔，真是虚惊一场啊。凑巧这时志雄拿着药箱回到了客厅，他非常仔细地给微静上药，为了避免刺痛还细心地吹气，这个行为一下就把微静的心给融化了。不知道是酒精的作用还是韩剧的8级定律，微静直接亲了上去。女人亲吻暗恋已久的上司，可她发现并没有触电的感觉，于是她偷偷睁开了一只眼睛，结果发现对方也瞪大着双眼看着她，原来是志雄用手挡住了她的吻。微静心中瞬间冒出无数个问号，她觉得特别丢人，只好捂着脸颊准备溜去楼上闺蜜的家。志雄见状慌忙解释，是因为上次你撞了我的头，所以留下了心理阴影。可无论他说什么，微静都不想多听一句。她飞快地跑进闺蜜家，一头扎进被窝。聪明伶俐的闺蜜立刻察觉到不对劲，非得让微静讲出发生了什么好，让她乐一乐。无奈之下，微静只好把事情告诉了闺蜜。闺蜜开始以为是志雄想吻微静，却被他挡住了。可是结果恰恰相反，志雄在楼下惨遭池鱼之殃，因为楼板简直和纸一样。楼上微静2人的狂欢，他听得一清二楚，噼里啪啦的声音让他不禁抖了3抖。他其实也挺后悔用手挡住微静的吻，于是干脆借酒消愁，然后灌了不少酒。就在他准备睡觉时，突然想起公文包里的文件，那是院长妻子的验尸报告。报告显示受害者体内有芬坦尼的痕迹，因为院长能轻易获得药品，自然他成了头号嫌疑人。但是因为没有直接证据，再加上他身份特殊，所以案子也就搁置了。志雄仔细研究发现，所有失踪者的遇害地点都存在芬坦尼的痕迹，而且尸体上的伤口一致，这让他疑惑不已。就这样，志雄熬了一夜没合眼，微静也在尴尬中度过了整个晚上。2人都顶着熊猫眼去上班。副官看到这2人气色不佳，随口问道：“昨晚发生了什么事？”志雄抢先回答：“没什么。”微静一听，火气蹭的就上来了。志雄这个没眼力见的，本想分派任务缓解尴尬，不料说一句被微静对一句，志雄被莫名其妙的吼了一顿，心里憋屈的不行。中午吃饭时，他刚想和副官聊聊工作，结果看到高原坐到了大婶旁边。高原不仅帮大婶摘掉衣服上的头发，还一脸宠溺的看着他。副官看在眼里，只觉得2人是在打情骂俏。下午，高原在办公室门缝下塞进来一张纸条，纸条上写着老年公务员组有人隐瞒了身份。高原知道这个人肯定是微静，于是毫不犹豫地把纸条给销毁了。此时微静装病跟志雄进了大兴医院，因为志雄推测院长任职的医院里肯定有线索，他先安排副官搜查仓库，
于是自己去了诊疗室，而微镜的任务就是需找到院长的电脑，从中获取重要的信息。与此同时，院长得知大婶生病了，他马上驱车赶往医院，并安排一名护士给大婶验血。护士刚完成抽血，院长便赶到了医院，但微镜此时已经不见了踪影。原来他早已偷偷进入了院长的办公室，正在努力寻找有价值的线索。就在微镜在办公室内搜寻时，突然听到外面的脚步声，是院长急匆匆地走了进来。微镜吓得心跳加速，立刻藏了起来。院长差点就发现了微镜。关键时刻，护士进来报告林顺的验血报告结果出来了，血型是0型。院长闻言大惊，迅速拿出多年前的报告比对，发现那份报告显示林顺的血型是 A 型。也不知道院长想到了什么，拿着2份报告就跑了出去。这因此让微镜有惊无险地躲了过去。途经配药室门口，微镜听见了副官的求救，于是他直接冲进女厕所，抢来了护士的工牌，打开了门锁。副官与微镜一路狂奔上了志雄的车，扬长而去。林顺这2个字一直围绕着微镜，他很想弄清楚院长与林顺之间有什么关系，又为什么院长这么在意他的血液报告。尤其是在得知院长请了几天假的他，内心不安的感觉愈发的强烈。事实上，微镜担忧很快就会迎来，因为院长已经通过他办公室的监控看到了林顺溜进办公室的一幕。这天高原再次找到微镜，这几天微镜都没有睡个好觉，再加上还要找猫。听到微镜正在找猫，高原利用自己的热度替他发了个帖子，也就几杯茶的功夫，浏览量就达到了上千万，并且有一个女孩自称看到了那只猫。于是在下班的时候，高原带着微镜来到女孩所提供的地址，结果没想到女孩只是为了见高原一面，并没有找到所谓的猫。到了晚上，闺蜜回家时碰到了志雄，一想到微镜的模样，闺蜜决定帮他一把。可她万万没想到，自己好心却帮了倒忙。她也要说微镜的事为借口，将志雄叫到了家中。还没等他讲话，微镜就打来了电话。志雄在电话里听到了高原的声音，还听见微镜晚上不回家了。激动的志雄一阵猛咳，质问闺蜜朋友不回家，不应该阻止他吗？闺蜜却一脸疑惑地问为什么要阻止。志雄顿时语塞。这一晚志雄翻来覆去，怎样也无法入睡。他想不明白，不久前还要吻自己的他，现在却跟其他男人过夜。志雄想点开位置追踪，看看他现在在哪，但一想到这个软件是怕微镜出意外时才能打开，志雄就放弃了这样的想法。可他越想越忍不住，最后没办法，只能给微镜打去了电话。刚好微镜还在找猫，高原见到是志雄打来的电话，于是故意接起来，还气了他一顿。本就郁闷的志雄此刻更加郁闷，只能一个人喝闷酒，同时脑海中浮想联翩。与此同时，高原送微镜回了家。分别前，高原对微镜表达了感谢，因为白天的时候虽然女孩骗了微镜，但微镜却依然让女孩支持高原。痛恨高原的不止志雄一个，副官也是如此。自从他看到高原整日对微镜做一些有的没的动作，他的心思就无法完全投入到工作中。看着高原在采访中说自己能够接受大自己10岁的女生，气得他直接上前揪住他的衣服，对他喊道：“20岁，臭小子，他比你大20岁。”副官强行拉着高原来到烧烤店。一开始他一直数落着高原，但随着一杯杯酒下肚，副官似乎又同意了高原与林顺在一起。这一刻就好像副官特别宽宏大量，把林顺让给了高原一样。副官喝得不省人事，高原只能给志雄打电话。回去的时候，高原主动问起了志雄与微镜之间的关系。志雄不明白他是什么意思，高原则解释他不想介入别人的感情。换句话说，如果志雄与微镜不是情侣关系，那他就大展拳脚了。志雄好像被高原的话刺激到了，他想给微镜打电话，却又放不下面子。他是这样，微镜也是如此，想给志雄打电话又不好意思。等到志雄鼓起勇气的时候，微镜已经将电话关机了。到了第2天，高原又在办公室发现了那张写着有人隐瞒身份的纸条，他毅然将纸条放进了粉碎机，同时心中决定在晚上劝微镜离职。不过在他赶去前，志雄抢先了一步。他很好奇微镜和高原私下见面都在忙些什么，微镜却不愿多说，还认为对方是在审问自己，没说2句就赶对方走。好不容易见了面，志雄什么想要的答案都没得到，于是不甘心的他又掉头回去了。可就在这期间，高原出现了。高原想要微镜辞掉现在的工作，自己可以帮他。微镜却以为对方是在炫耀自己有钱，是在同情他。高原激动地说自己只是很喜欢某个人，担心他出事，甚至害怕的忘记吃药，而这个人就是你。微镜愣住了，志雄也待在了原地。大明星高原失恋了，他鼓起勇气向微镜告白，微镜却说他懂那种明明不想在意却忍不住在意，整天坐立不安，感觉快疯掉却什么也做不了的感觉。甚至现在的他就是这样，连自己的心都无法控制，所以他并不能要求高原做些什么。而听到这里，高原也明白微镜说的是谁，不过他并没有停止保护微镜，依然在暗中寻找那个秘密举报微镜的人。
不像他的情敌，就因为听到喜欢的女生被告白，就一病不起，直接不来上班了，搞得微静也是担心不已，想让自己不去在意他，可就是控制不住自己的2条腿，还是忍不住去给他买了药，甚至还鬼使神差的找到一家粥店，嘴上不停的提醒自己不要下车，可2条腿依旧是不受控制。好在遇到了调查官，让微静放弃了买粥的打算，但回到家看到妈妈炖的牛膝汤，她第一感觉就是适合卧病在床的人，所以等半夜妈妈起床喝水，看着冰箱空荡荡的泡菜盒，以及那一滴都不剩的牛膝汤，简直吓坏了，以为是前不久那个闯入他们家的疯女人又来了，但也确实是那个人偷的没错。此时的微静准备将东西放下就走，却遇到了来送粥的调查官，而调查官也很有眼力见，在看到微静后瞬间意识到自己是个电灯泡，不但帮不好意思的微静按了门铃，还将他买的粥交给微静后就迅速撤退，整个过程没有丝毫拖泥带水，所以当志雄开门后看到的只有让他得了相思病的微静，而这一幕正好被下楼看戏却没戴隐形眼镜的闺蜜完整见证。她觉得这个帮微静的男人简直太会看情况，于是就追下楼快速整理了妆容后，和调查官来了一次擦肩而过。而近视的人不戴眼镜真的有罪。此刻不止闺蜜把调查官当成了高原，志雄也将给她准备晚饭的微静当成了妈妈。看着微静的背影，满脑子都是和妈妈的回忆，所以在微静收拾好准备离开时，被他一把拉住。他有没有管微静喊妈不知道，反正微静突然就觉得他烧得挺厉害的，还给他用湿毛巾擦拭退烧。而志雄也突然就和微静聊到了妈妈，说当年妈妈和他约好了回来堆雪人，却突然消失再也没有回来。有人说他是逃跑了，但他始终相信妈妈的约定并不是谎言，所以才会来到瑞涵市。听完他解释后，微静就回到了楼上。闺蜜好奇地问她刚刚楼下帮忙的男人是谁，微静就顺嘴说是调查官。闺蜜没有反应过来，还在夸调查官很有魅力，看起来超级像高原。直到第2天，她意识到调查官就是在猪脚店见到的那只小章鱼，她简直要疯掉了，甚至感觉自己侮辱了偶像。而情敌见面分外眼红，所以即使志雄不知道大婶就是微静，但看到高原出现在他们办公室，他就一肚子气，阴阳怪气地说高原的工作地点在楼上，总是出现在这里让他很不舒服。然而调查官没有意识到志雄的情绪变化，还神秘兮兮地和志雄分享他的发现，就是高原在谈恋爱，还是和对方互相喜欢。而志雄听到互相喜欢，想到的是那晚高原和微静表白。而如果说昨晚志雄还以为是高原单恋，可今天经过调查官证实，志雄是真的心凉了。但调查官却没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还非常激动地说要为他们2个加油，因为爱情不是罪过，谁也无法阻挡。这让志雄彻底暴怒，办公室也待不下去，直接出外勤去了。然后不知不觉就转到了微静家门口，刚想打电话问微静在不在家，就听到他家传出了鬼哭狼嚎的声音，于是直接冲了进去，却发现是微静父母在打闹。此刻的志雄对于爸爸来说就是救星，所以怎么可能放他离开。于是等微静下班回家，不但看到了丰盛的晚餐，还看到了从办公室消失1天的志雄。然而刚开始气氛很好，闺蜜给微静补了妆，真的把这当成相见礼对待。妈妈也故意说了昨晚家里遭贼牛膝汤被偷的事，让心虚的2人关系不自觉地更近了一步。可微静突然问道今天是什么日子，让妈妈的情绪瞬间发生了变化。而微静这才想起来今天是阿姨林顺的生日，不知道怎么回事的志雄就说要不要等阿姨回来再一块吃。爸爸刚想解释，就被闺蜜和微静很有默契地打断，但最后还是闺蜜将2个爸爸全都骗走绑了起来，才没让志雄听到林顺这个名字。不过在送志雄离开时，微静也说了阿姨的情况，和志雄的妈妈一样，突然失踪，杳无音讯，家人一直抱着她说不定会回来的那种期待。然而他们并不知道阿姨的失踪和白铁龟有关，而他此刻已经盯上了微静，并且马上要将变身大婶的微静绑架。因为24年前林顺的消失就是白铁龟一手造成，所以当他看到和林顺长得一模一样的大婶出现，就派人跟踪调查了大婶的行踪。但对方并未拍到微静的变身过程，只是发现每次大婶下班后就消失得无影无踪，随后便是他的外甥女里微静出现，并且2人从来都没有同框过，所以白铁龟只以为是林顺和他的外甥女之间有什么秘密，准备绑架了大婶一探究竟。而此时微静还不知道自己被盯上，听志雄说爸爸已经得知他被诈骗，却只是自责自己的无能后，他就格外留意了爸爸，这才发现他每天穿的鞋子干干净净，都是爸爸在他不知道的时候帮他擦好的。而爸爸以为微静依旧没有工作，白天就是在外面跑着兼职，但也没有点破，只是偷偷的把私房钱给了微静，让他拿去当零花钱用。次日一早，调查官这边就传来好消息，说是他们已经拿到河东医院的搜索票。于是入职检察厅几个月的微静终于体验了一把扣押搜索的爽快。然而搜查结束，微静被不久前给他抽血检验的护士拦了下来，说是让他顺便把血检报告拿了再走。
于是微静就跟着去了，却没注意到女人脸上不善的表情。而志雄这边，因为一直找不到白铁龟，他就准备向次长申请对白铁龟的拘票，或者对他住处的搜索票。可次长依旧坚持白铁龟不会有问题，再次拒绝志雄的申请。与此同时，高原又收到匿名举报微静的信封，不由得更加担心微静。但微静突然又联系不上，让他不确定是因为告白后微静故意不接还是怎么回事，所以只能求助了情敌志雄。而志雄在发现自己也联系不上后，就迅速地查看了微静的定位，并在看到微静此刻的位置在河东医院后，瞬间意识到了不妙。然而他反应的速度确实够快，却没有注意到微静已经被迷晕躺在病床上，正被白铁龟推着从他的身后经过。而白铁龟似乎已经准备将微静灭口，在将微静绑架后，他并没有掩饰自己，就这样让微静看到了他的脸。白铁龟不是真凶，而是受害者。24年前妻子突然失踪，他就找人调查了妻子的行踪，却发现妻子在失踪前曾频繁和某个人在旅馆见面，而这种模式和那段时间的绑架、失踪相关的犯罪方式极其相似。所以白铁龟在侦探的提议下去确认了妻子的银行账户，并让相熟的银行主任帮忙留意着账户变动，而这个人正是微静的阿姨林顺。然而没2天，妻子就被发现已经身亡，白铁龟以最大嫌疑人身份被逮捕。等终于确认他有不在场证明被放出来后，他看着林顺给他打来的3通未接来电，就匆忙回了过去，却已经无法接通。联系了银行才得知林顺辞职。之后他又查遍了所有和林顺相关的人，但他就像人间蒸发一样彻底消失了。侦探就合理怀疑林顺和杀害妻子的人是同伙。当白铁龟找他留意账户时，他就已经有所觉察，准备逃跑。所以那时白铁龟就发誓，不管花多少钱或者时间，他都要找到林顺为妻子报仇。就这样24年里，他一直没有放弃对林顺的寻找，可寻找的结果却是毫无收获，并且随着时间越来越久，他开始变得焦虑，还因为酗酒染上了病。直到被赶出手术室，他觉得自己真的失去了一切。当他得知林顺重新出现后，就用麻醉贴片作为交换，让那些人想尽办法将林顺送到他的医院。所以当初那瓶硫酸本就不是泼向高原，而是身后的林顺。这个计划失败后，他通过市长获得了检察厅公共实习生的工作，就是为了进一步接触林顺。而这次他将林顺绑架，就是要用尽一切手段逼他说出当年的真相。可这个林顺是微静，他也不知道阿姨为何失踪，所以他只能恳求白铁龟给他时间，他会证明自己不是林顺。白铁龟人还怪好的，还真答应等到日落之后。然而今天已经日落很久，微静依旧没有变化。白铁龟终于忍无可忍，直接就要动手。好在这时志雄根据微静掉落的防身工具找到了这里，并和白铁龟扭打在一起。与此同时，微静也终于变回了原来的样子，所以志雄依旧没有发现他的秘密。而白铁龟可能一心想着袭击志雄，也并未发现他绑架的林顺变了样子。所以当调查官审问他为何要绑架微静时，他一脸茫然，咬死不承认自己绑架的是微静。但这在调查官看来不过是他否认罪行的屁话而已。此时他俩不太明白白铁龟是什么意思，但微静知道是怎么回事。所以在得知白铁龟一直不肯开口后，微静就主动请缨要去见他一面。在见到白铁龟后，微静就关掉了麦克风，并给白铁龟看了自己变身的过程，说她只是林顺的外甥女而已。可这种变身如果不是亲眼所见，谁会相信？所以白铁龟自然而然地认为这是伪造的视频，他的情绪也变得更加暴躁。这时微静想到额头的伤疤，那是小时候骑自行车受伤弄的，当时阿姨带他去医院，而给他治疗的人就是白铁龟。他还一边治疗一边说，微静和阿姨长得一模一样，说是亲母女，他也会信。可这一切简直太过荒谬，所以即使看到微静额头的伤疤，白铁龟依旧不愿相信。微静只能告诉他，其实高老头遇害当晚他遇到了凶手，而他虽然没看见凶手的脸，但凶手一定看见他了，所以他很可能就会是下一个目标。而白铁龟虽然依旧没有开口，但他确实听进去微静的话了。现在再回想起侦探说的，林顺每次下班后会在房子后面跟外甥女见面，但从来不会一起进入房间，并且同时出现。他终于有所动摇，试图去相信那个荒谬的变身。高原一连几天来送咖啡，微静基本都是躲着而且不喝。调查官看着探头探脑的高原，就怀疑他和大婶是不是已经分手了。而志雄也才终于明白，调查官前2天说的互相喜欢是怎么回事，所以他瞬间爽了。此时微静简直要被气死，不管是被暧昧对象说自己和另外一个人在交往，还是被他们觉得为老不尊，反正他已经忍无可忍。然而志雄本来是想关心下大婶，可再次想到他才是高原喜欢的人，终于忍不住了。而志雄这刚笑完大婶，马上就又开始嘲笑调查官。当晚调查官又去他家里蹭住，志雄见他手机响了，就想帮他送去，却不料调查官在听到是老婆打来的电话后，就跟疯了一样的跑向志雄，却将电话给误接了，导致志雄发现他是江。
诈骗电话备注成了老婆，然后这才得知调查官遭遇了诈骗，根本没办婚礼，也没登记结婚，就被骗走了一套全租房的保证金。现在他只能租最便宜的房子，可冬天非常冷，他才只能到处蹭住。所以在听到志雄说家里没有多余的房间，他要起无赖。而调查官在来之前，其实遇到了微静的闺蜜，闺蜜因为上次模糊滤镜的加持，对调查官依旧是满眼放光。可突然他听到调查官说微静是什么绑架受害者，他眼中瞬间无光，直接杀到了微静家，对着微静就是一顿臭骂。微静这才知道闺蜜知道了她被绑架的事，而闺蜜听到阿姨林顺还有这么戏剧性的故事，并且微静现在变成林顺的时间越来越长，偶然还在日落后很久还没变回来后，就怀疑微静的变身和猫咪没太大的关系，可能就像电视剧里的那样，微静需要协助抓住那个疯子杀人魔，才能感动上天解开诅咒。然而闺蜜可能只是随便说说，微静却真的有考虑这种可能。想到自己不能这样躲一辈子，她就决定主动出击。因为志雄曾经说过，微静目击者这个身份一旦曝光，很可能会成为犯人的目标，导致凶手白天也会动手。所以微静就来到了警局，要为老高头的命案作证，并且提出了和白铁龟见面。而志雄听着调查官说的失去心爱之人的无力感，就想到了失去妈妈的感觉，让他真的害怕再经历第二次，不由得担心起了微静。恰好这时刑警打来电话，说是微静去了警局作证，他就匆忙冲进警局，将微静直接拉走。微静告诉志雄，他知道白铁龟可能不是真凶，也知道杀人犯还在外面游荡，但他真的等不及了。与其等着志雄抓到犯人，还不如告诉警方他是目击者，说不定对搜查会有帮助。志雄向他保证自己一定会查出来，微静却质疑他到现在还没查出来。意识到自己把话说得太狠，微静又急忙道歉，说他原本真的想相信志雄等到最后，但他实在太害怕了，又没办法一直待在家里。而志雄也明白微静的担心，深情地将她抱在怀里，终于说出了自己的心意。志雄和微静一吻定情，两人终于确定了关系。志雄送微静回到家门口，两人难分难舍地拥抱着。这一幕刚好被微静父亲看到，父亲藏在醋坛子后面偷听了两人的对话，心里为女儿找到了一个好男人而高兴。白天上班的时候，微静又变成了大婶的样子。正处于热恋期的两人在办公室无心工作，他们只顾着在手机上聊着甜言蜜语。大婶看着心爱之人就在眼前，心里美滋滋的。可志雄却不知道，此时和他在聊天的女朋友，就是在办公室里的大婶。副官看他们两人对着手机在不断傻笑，他觉得可能是工作累了会短暂性丧失理智，但回头想想，只有自己在工作又很气愤。送完资料回来的微静，突然看见高原在门口等他，慌张地躲了起来。发现对方走后，才放心地走回办公室。可是才刚走几步，高原就在身后出现。高原问微静为什么总是躲着他，微静撒谎说是因为自己太忙了而已。不料高原直接说不会是因为自己喜欢你吧。微静慌张地把高原拉到了外面，他开门见山地说自己有喜欢的人了。可高原表示他不在乎。微静想不明白高原这种当红明星为什么会喜欢上他这种人，这让他会感到不自在。可高原表示这正是他所期盼的，告白并不是希望微静也喜欢他，只是单纯的想让微静知道自己的心意。微静捉摸不透高原，只好急匆匆地逃离了现场。为了调查院长是否是真凶，志雄最近都会加班到很晚。他和副官一边吃晚餐，一边不断在给微静发短信，时不时地对着手机又开始傻笑，这让副官看了都吃醋。回到家的微静突然发现手机落在了办公室，他开始脑补志雄发现他身份的画面，于是马不停蹄地偷溜回办公室拿手机。不巧的是，微静前脚刚走进办公室，志雄就回来了。无奈之下，只好躲在办公桌下面。最后趁着志雄接电话的时候偷偷溜出办公室。不幸的是被志雄发现门在动，志雄意识到外面有人，于是走到外面一查究竟，结果很惊喜地看到了微静。微静只好谎称是来找志雄的，这让志雄听了心里美滋滋的。最后在志雄的带领下，这还是微静第一次以年轻时的模样走进办公室，看着自己的工位，微静终于真实地感受到自己如果年轻时工作的那股劲。这时副官打包了蛋糕回到办公室，微静一下子就说中了副官的喜好，这让副官觉得他很不可思议。微静对办公室的熟悉感让他们再次觉得微静很厉害。明明他是第一次进办公室的。吃蛋糕的时候，微静让副官平常还是要少点吃甜食，因为他有糖尿病。这话一出，副官觉得微静更不简单了。回去的路上，志雄很好奇微静的秘密，但他愿意等微静主动开口。可微静怕志雄失望，志雄很理解，每个人都有无法开口的苦衷。第二天，志雄再次找到院长，虽未得到重要线索，但院长透露自己只是名义上的院长，早已不插手实际经营。正当志雄以为无功而返时，院长提出要见林顺。虽然不相信林顺就是微静，但还是想要询问线索，因为微静说她曾闻过犯人身上的特殊芬香剂。大婶看着自己的男朋友在搞暧昧，她心中的怒火油然而生，但又不能透露出自己就是年轻的微静，
所以只能强忍着心中的怒火，任凭副官添油加醋。接着又看到两人在一起讨论工作，微静的眼睛一刻都不敢离开视线，生怕情敌使出怪招把志雄给勾引走了。他只能一边假装工作，一边眼巴巴地看着志雄与其他女人来往。不知不觉就到了下班时间，微静知道他们肯定会留下来加班，但是为了不给他们两人有独处的时间，微静自作主张的让副官一定要和他们一起吃晚餐，理由是副官一个人吃饭会孤单寂寞凄凉。最后在微静的软磨硬泡下，志雄终于答应一起点外卖回办公室吃，微静也立马很勤快的给他们点好了3份饭才安心下班。回到家的微静时刻担心着办公室里的两人真的擦出火花。刚好志雄打来了电话，表示自己忙完了，微静却说自己很累了，不过你既然到了，那我就出来吧。口是心非的微静里马换好衣服奔了出去。志雄想约微静周末一起吃午饭，可微静想都没想直接拒绝了。他表示只要晚上什么时间都可以，唯独白天不可以。志雄想不明白，但也不好强求。回去的路上，志雄越想越不对劲，微静这么排斥白天见面，不知道隐藏着什么秘密。于是第二天一上班就向大婶打听他的外甥女是做什么工作的，为什么白天不能见面呢？大婶仔细地想了想，谎称应该是有什么特殊的原因，紧接着提醒志雄要尊重人家的私生活。然而志雄依旧觉得很奇怪。转眼到了周末，志雄将疑惑倾诉给了副官，副官也觉得有问题，毕竟他可是过来人，有被骗婚的经验。于是副官提议去向微静的闺蜜打听一下。志雄虽然嘴上说着不用，但身体诚实的端起一碗面条，示意副官赶紧上去。此时微静正好闹肚子，她正准备回房间拿手机再进去蹲厕所，可是门铃就在这时响了起来。闺蜜一看到是副官，她整个人就开始小鹿乱撞，于是迫不及待邀请副官进了家门，甚至邀请他一起共进午餐。微静只能躲在房间里，把屁股夹得紧紧的。见色忘友的闺蜜只顾着谈情说爱，早把微静抛在了脑后。两人的氛围逐渐变得暧昧，却因为微静的连环屁给破坏掉了。不久后，微静出来了，闺蜜则责怪微静破坏了她与有情人的好事，但微静却说其实人家已经结婚了。其实副官并没有结婚，只是把曾经诈骗过他的一个人备注成老婆，以此来警醒自己。副官这趟算是白去了。这时志雄却突然想到了微静有一次说什么也要在日出前离开时的场景。他很清楚微静爬到了楼上，可他当时看到的却是林顺。志雄似乎有所顿悟，但还缺少关键一环，于是他以检察官的身份联系了当地警局之人，拿到了微静家附近的监控。经过一番查看，结果他发现了林顺总是回的是微静的家，但他还是想不明白其中的原因。第二天上班的时候，微静发现高原正在跟踪一位保洁阿姨，而这个人正是送检举信的那位。微静一把夺过那封信，打开一看才知道有人举报自己，于是立即找送信的阿姨了解情况。实际上她也是受人所托，而且连信的内容都没看过。好在微静和阿姨共事过，她便交代了指使者的。很快微静来到了指使者的家里，这人咒骂被人顶替了工作，还要不是有人走后门，绝对轮不到他。随即拿出老年组公务员的合照，原来大婶在检举人的口中意外得知罗伊冒用他人身份才入的职，除此之外就什么都不清楚了。回去的路上，小奶狗提议让检察官们调查罗伊的个人信息，可凑巧的是副官正在调查一宗案件，于是双方约定等周一上班再进行确认。晚上变回原貌的微静和志雄吃了晚饭。回家路上，志雄还是好奇女友为何白天不能出来，微静只能说自己太忙了。时间一晃来到了第二天10点，大婶趴在桌上睡得正香呢。志雄捧着一束花来到了家门口，因为他听了副官出的主意，创造一个白天不得不见面的理由，或者干脆趁周末直接闯进去。微静妈看到未来女婿喜笑颜开，拉着老公一起热情地招待了志雄，顺便叫醒还在酣睡的女儿。其实志雄昨晚调取了微静家门口的监控，发现大婶从这里出去过，于是好奇地问林顺最近有没有来过。夫妻俩一听到这个名字，表情骤变，气氛瞬间降到了冰点。微静爸解释林顺是自己妻子的亲妹妹。微静爸为了缓解气氛，站起身就来到了女儿房间门口。大婶被敲门声吵醒，反应过来立刻反锁了门，听见没声音，微静妈准备去拿钥匙，大婶想不出办法，索性披上一件红色外套，在门开的瞬间急匆匆地从窗子逃到了院子里。但夫妻俩还是看见了大婶逃跑的样子，仇人见面分外眼红。微静妈和微静爸抄起擀面杖，立即追了出去，一边追还一边喊，就是这个老女人上次溜进了家里，现在居然还敢来。结果到一处拐角的地方人不见了，志雄提议分头寻找，聪明的微静爸提醒妻子报警，而大婶像无头苍蝇似的跑出去没多远，就被及时赶到的警车堵个正着。当时的场面异常混乱，镜头一转，大婶被带回了警局。微静妈一边控诉一边让她摘掉帽子，可这么丢人的事怎么能露脸呢？所以她就是不肯妥协。微静妈见状气得不行，直接上手开始拽外套，外套被抢走。微静生气地说反正自己也不喜欢这件外套，
是当时微静妈自己认为颜色好看才买的。微静妈不明白老女人是怎么知道的，刚要解释，志雄就来了。他将大婶保释出去，他实在是被搞懵了。然而微静担心，荒诞的变身讲出去没人信，再加上眼前的是他喜欢的人，害怕志雄知道后接受不了。尽管委屈的直掉眼泪，但也没有勇气将他就是微静的话说出口。当天晚上，微静哭肿了眼睛，她想了很久下了个决定，辞去老年公务员的工作。遥想当初以林顺的身份考取了第1名，顺利的入职了梦寐以求的工作。尽管工作中有些许的磕磕绊绊，但幸运的是遇见了那个喜欢的他。在之后跟着志雄和副官一起办案，就成了每天最开心的事。只不过现在梦该醒了，微静想要做回那个平凡而又普通的自己，或许这才是他最好的归宿吧。第二天，微静在角落里等待太阳的升起。当变成了大婶后，她准备去单位递上辞呈，然而刚迈出大门，私家侦探就找了上来。白铁龟有带东西拜托他转交，大婶接过来一闻，发现袋里装的东西和那晚凶手身上的味道一模一样。那么袋子里装的到底是什么呢？韩剧他的日语夜真凶身份终于揭晓，他就是一直潜伏在检察厅的老年公务员罗姨。罗姨原名孔继哲，后改名为孔恩星，曾经是名护士，在给自铁龟妻子注射时见财起意，还残忍地将其分了尸。而这便是孔恩星第一次杀人。3个月后，他用自铁龟妻子的身份取钱，而柜员就是林顺。之前自铁龟就找过他，如果有人用妻子的存折取钱，请务必联系他。于是林顺找借口离开了窗口，给自铁龟打去电话，然而那头始终无法接听，因为当时他被警方当成了嫌疑人，正在接受调查。而杀人魔孔恩星猜出林顺知道了他的身份，钱都没取就匆匆地离开了银行。当天晚上他就把魔手伸向了林顺，然而就在孔恩星洋洋得意处理尸体的时候，恰好被丢垃圾的志雄妈给撞见了。他吓得丢掉手中的垃圾逃离了现场，可还是被孔恩星找到了蛛丝马迹。垃圾袋里有一个印有皇家茶馆字样的火机。上班的时候，副官告诉大婶，罗伊不仅冒用了别人的身份，还和追查的麻药案有关。大婶听到这话，飞快地想要去确认一件事。紧接着副官又将查到的线索告诉给了志雄，并提醒这人最近活动的场所是一个叫做皇室茶馆的地方。而微静来到了女更衣室，用灭火器疯狂地砸罗伊的储物柜。与此同时，微静爸来到了皇室茶馆，向孔恩星打听林顺的消息，因为他当年支付了一大笔丰厚的报酬。不过可惜的是，上面写的是上一任茶馆老板娘的名字。原来孔恩星杀了志雄妈以后，就到茶馆做起了打杂的工作。这天老板娘刚离开，微静爸就找上了门。他听说茶馆也有位女性离奇的失踪了，所以想打听一下共通点。一通电话打断了孔恩星的回忆，那是微静妈打给微静爸的，但他看到壁纸的瞬间表情就变了。在听见微静爸说这是自己的女儿李微静时，孔恩星一下就想明白了，他要找的目击者就是李微静。由于那晚没听清志雄喊的什么名，导致到底是林微静还是李微静困扰了他很久。另一边大婶终于撬开了孔恩星的储存柜，果然在里面发现了一袋麻药花，这下终于能确定他就是凶手了。原来在面试当天，孔恩星得知真罗伊当选非常的开心，因为锁定了目标就好实行计划了。于是当晚他就把真罗伊给分了尸，凑巧被经过的老高给撞见了。就在这时，大婶收到一条短信，微静爸已经被绑住了双手双脚，紧接着又用他的手机打来电话。孔恩星命令大婶，首先不准报警，其次如果想见到父亲的话，就立刻到指定的地方来，不然就只能收尸了。大婶强忍住泪水，打了一辆车就往大勋村的十字路口赶去，一直到太阳下山，变回原样都还没意识到。不知道过了多久，微静来到一处大棚的附近，他急忙的给父亲打去电话，顺着手机铃声找到了父亲的电话。而此时一个神秘人突然出现在他身后，打晕了他，直到微静被孔恩星敲晕了带走，闺蜜才看到微静打来的12通未接来电，并有一条如果联系不上我就报警的短信。闺蜜将此事告知了副官，副官则转达给了志雄。志雄通过微静手机中的 GPS 定位，迅速来到了案发现场，可这里早已没有了微静的身影。此时的微静已经被孔恩星转移到了自家后山的秘密基地。由于吸食大麻过多，她的状态有些恍惚。在调配麻药的过程中，微静拿起身上的小刀，开始割着捆绑自己的绳子。终于在孔恩星调配完成的时候，微静割破了绳索，跳窗而逃。孔恩星见状则拿起斧头追了出去。与此同时，志雄接到了微静父亲平安无事的消息，接着又根据警方提供的消息找到了孔恩星的住处，并发现了他的秘密基地。顺着破碎窗户，志雄一路朝着微静逃走的路线找去。孔恩星一路追寻微静到了一片树林，微静利用环境躲在暗中，再趁其不备就要将麻药注射到孔恩星的体内，奈何孔恩星的力量太大，微静差点被其反杀。关键时刻拿起一旁的石头就砸了上去，微静还没等喘口气，孔恩星就要痛下杀手。突然真正的林顺出现在了孔恩星眼中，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
但微静快速地抓起手边的注射器，狠狠地戳进了孔恩欣的大腿。与此同时，志雄听到一声惨叫，他顺着声音来到了小溪边，发现凶手已经被绑在了树上，唯独没有微静的身影。就在他焦急地寻找时，眼前突然出现了一只猫咪，不自觉地回忆起微静曾说过，猫咪有恩报恩，有仇寻仇，而猫咪的行为似乎想要引领他去某个地方。志雄就这样跟着他走到了天亮，恰好迎面撞上了微静。此时太阳已经升起，志雄关切地将他扶起，然而微静的容貌已然变成了大婶。另一边，警方在孔恩欣的住处发现2具掩埋了很久的白骨，其中一具自骨的手上戴了个玩具钻石戒指，那是在志雄妈生日当天小志雄送给他的生日礼物。谁也没想到这一别竟成了永别。与此同时，大婶在病床上醒了过来，她回忆起孔恩欣奇怪的举动和不断重复的话，意识到应该是已故的阿姨在保护她。原来小的时候林顺承诺过，无论小微静遇到什么危险，她都会及时出现，不惜一切的保护外甥女。或许冥冥之中姨妈真的兑现了她的承诺吧。然而虽然真凶已经绳之以法，但大婶一点变化都没有。难道发生在她身上的魔咒破除不掉了吗？她和闺蜜全都失去了信心。此外就是志雄，大婶知道不能一直躲着他，总要做个了结的。可冒用姨妈身份这件事，也许她怎么都理解不了吧。旁边的闺蜜鼓励大婶，冒用身份不是她的错，反倒是多亏了这样的经历，才能让所有的真相被找到。在闺蜜的鼓励下，大婶似乎想明白了该如何了结。过了几天，她的身体没有任何改变，太阳升起依旧会变成40多岁的大婶。于是当天夜里，微静告别了闺蜜，准备回家看看父母。然而刚走进家门口的巷子，就看到志雄一个人精神恍地站在那里。他知道该面对的始终无法逃避，于是走到跟前，准备承认为什么白天不能见面的原因。可话刚说到一半，志雄就挑明已经知道了。那天虽然他亲眼看到微静变成了大婶的样子，但还是花了很长的时间理解这不可思议的一幕。然而微静不想以衰老的样子待在志雄的身边，更不想成为他的负担，所以深思熟虑之后决定分手。微静对不确定的未来无法给出承诺，强忍着内心的不舍走进了家门，一个人躲在房间不停地掉眼泪。另一边，闺蜜送走微静那天夜里，忽然瞥见副官在停车，她心里想着好歹人家也帮过一次忙，于是走到对方的跟前，破例允许把车停在大楼门口。此外，闺蜜是越想越气，她警告副官以后不准在她的身上施展招数，还是回家对妻子好一点吧，别整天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副官解释她严格意义上算是个老单身汉。闺蜜听后非常开心，然后立刻切换成乖巧可爱型人设，邀请副官到她房间诉说痛苦并吃碗泡面。简单的解释一下，在韩国女性邀请男性一起吃泡面，基本上算是表白对他有意思了。时间一晃来到了第2天下午，微静妈无法接受妹妹已经去世的事实，她不相信健康且善良的妹妹已经变成了白骨，肯定是警方搞错了。然后猛地从沙发上坐起来，不停地对老公劳乐。她那自幼就失去父母，从没享过一天福的妹妹，怎么可能就化成了一堆干枯的白骨呢？她越说越激动，打算去找志雄，拜托人家再好好调查一下。听到这话，大婶走到客厅，拦住了冲动的妈妈。微静妈一边自责没能早点认出妹妹，一边悔恨当年没能守护住她，泪眼婆娑地将大婶拥进了怀里。恰好这时太阳落了山，微静从大婶恢复成少女的模样。微静爸第一个发现女儿的变化，非常疑惑地喊了声她的名字，而妈妈也回过神来，被眼前的女儿吓得瘫坐在客厅的地上。微静俯下身子，告诉母亲姨母回不来了，只有放下心中的执念，她才能安心地离开。然而微静妈苦苦寻找妹妹24年，实在是无法接受她已经惨死的事实，情绪崩溃的同时，又猛地意识到眼前女儿的变化，为什么刚刚是个老女人的样貌？接二连三的打击让一家3口都笼罩上了一层阴霾。第2天一大早，大婶决定列下心愿清单。她清楚自己可能永远无法解除魔咒，万一哪天因身体衰老而发生意外，所以得替父母着想。清单1，带父母做健康检查。清单3，坚持锻炼身体。清单4，买一份人身保险。清单5，提前找一家养老院。清单7，趁父母的身体还健康，带他们去旅行。清单10，做自己想做的事。次日，微静妈看到老女儿趴在桌上睡着了，意外地发现了心愿清单，猜到了微静的用意，认为不能让魔咒继续下去，所以打算带孩子去有名的巫女那试试。然而大婶早就把能试的办法都试了个遍，结果依旧没有半点改变。虽然无法接受肉眼可见的衰老，但除了坦然的面对，还能有什么办法呢？微静妈听了女儿的话，瞬间就崩溃地哭出了声。大婶也不自主地抹起了眼泪，并强调哭会长皱纹。一提起皱纹，旁边从未开口的父亲把大婶拉到镜子前，偷偷地塞过来一瓶眼霜。他用这样的方式默默地爱着老去的女儿。此外还发现女儿似乎长出了许多的白头发，紧接着又拿出了早就买好的染发剂。结果父女俩完全看不清上面写的说明。大婶就借了妈妈的老花镜，和父亲一起研究了起来。从未有过如此呵护的微静妈，
看着父女俩的背影，是越想越吃醋，于是掏出手机联系了闺蜜，希望她可以好好的带女儿去散散心。姐妹俩的第一站便是考瑞亚著名的水光肌，整容医生一口一个伯母，把大婶气的嘴都歪了。没过一会，二人走出整形医院，对面超市放的歌，一下就让大婶的思绪回到了检察厅集体团建的那天。第二站，闺蜜带她来到了一家炸鸡店，原本大婶是不想进去的，奈何抵不住2只鸡腿的诱惑。然而刚坐下，她不自主地回想起何志雄来办案的经历，她非常感谢闺蜜，终于让自己明白想做什么了。当晚，志雄在家门口，一直到傍晚都没等到微静。微静妈是看在眼里，疼在心中，于是便让老公拿些小菜给她。凑巧微静爸收到女儿马上到家的短信，于是指着阴霾的天空提议欣赏璀璨的星星。总之使尽浑身解数，拖延未来女婿离开的时间，可最终还是没能等回女儿。实际上微静撞见了父亲和志雄在门口聊天，故意等他离开才回的家。次日，副官在网上联系了个卖家，因为之前有过被骗的经历，所以想着先买一副2手的钻戒。没想到的是，这个卖家是个诈骗惯犯。二人返回的路上，志雄叮嘱副官以后机灵点，顺手递过去了一张某珠宝的优惠券，而这张优惠券则是离别礼物，再过不久志雄就会被调回首尔了。或许青春总是充满遗憾的，就像某些情侣注定不能终成眷属，而年轻从不是上天给予的惩罚，只有你真正的失去它的时候才会明白，那些以为理所应该拥有的时间是那么的宝贵。就在这时，大婶看到了那只猫咪。就在微静看到了猫的那天夜里，恍惚间做了个梦，梦里大婶坐在床边，深情地告诉她我要走了。然而微静的心里很不是滋味，真到了离别的时候，却有一种说不出的难过，因为她总是觉得靠着大婶的身份才得到那么多的关注。大婶握着她的手，一字一句的安慰，虽然变老让人感到很悲伤，但因此得到了工作，认识了很多人，还收获了爱情。不过他认为这些是在年轻的时候做会不会更好，所以趁着还有挥霍的时光，尽可能的去做些想做的事。所以大婶认为是时候说再见了，以后的路就只能交给微静自己了。说罢缓缓地站起身，非常不舍地挣脱了微静的手。就在这时梦醒了，屋子里空荡荡的，什么都没有，恰好太阳在此刻升起，阳光一点一点地洒进卧室，直至填满房间的每个角落。镜头一转，孔恩星杀人案开庭了。作为被害人和证人的微静推门走进了法庭。没错，他的魔咒已经彻底的解除了，而第一件要做的事就是替24年前惨死的姨母伸张正义。虽然已经过了追诉期，但这些年家属们所受到的伤痛丝毫未减，所以微静恳求法官大人对被告孔恩星做出严惩。最终法官依法宣判，犯人以极其残忍的手段杀害老年公务员，甚至将老高的尸体丢进水库，还试图绑架目击者，企图灭口，违反危害人类罪不可饶恕。考虑到没有悔改之意，有再犯的可能性，认为有必要与社会永久隔离，故判处死刑。当天晚上，两家人聚在一起吃饭。微静表示她最想做的还是考公务员，这事要是放在以前，她的父母是绝对不会同意的。但这一次，微静妈似乎能够理解女儿的心情，微静爸也硬气了一次，支持女儿完成梦想。然而屋里的人不知道的是，此刻志雄正站在门外，听着他们的欢声笑语，良久之后便离开了，独自踏上了首尔夫人的路。时间一晃来到了6个月后，得知微静恢复的消息，小奶狗找过他，但微静把二人的关系定义为好友，而他似乎也释怀了，毕竟那段2个人共同的经历是独属于小奶狗珍贵的回忆。另外一边，副官跪在闺蜜的面前，哆哆嗦嗦地打开买了很久的全新钻戒，希望女友能够嫁给他。我是万万没想到，这对 CP 居然真的成了。与此同时，同事告诉志雄，他的办公室来了个新人，所有的能力都长在了他的审美上，不仅打字的速度超快，就连表格也做得滴水不漏。这不禁让志雄回想起了微静。就在二人聊天的间隙，新人同事走了过来，没错，他就是靠自己努力考上公务员的微静。故事的最后，有情人还是终成眷属了。然而2个人牵手回办公室的路上，他们同时听到后面有人喊了一声，但回过头看去，却一个人影也没有。剧集到这里就全部的结束了，感谢各位观众的陪伴与支持，我们下部剧再见。